二月中下旬，多伦多，这是一棵兰花。这个时间啊，和它开花说有关系也没关系。先来辨别一下品种，买的时候是没有名字的。突然我想起来，有一天我想起来了，是在 Sheridan Nursery，春节过后，而且它开完花了，半价买的，所以当时不知道是什么品种。甚至于不知道它没有香味儿。你看这么漂亮的绿花哈，没有香味儿。所以从它开花没有香味儿，再加上它没有任何春化就开花，推断它不是蕙兰。我以前得出过这个结论哈，有网友跟我说了，这就是蕙兰，这是杂交蕙兰。有些杂交品种的蕙兰啊，可能就没有香味儿。杂交品种的蕙兰很多都不需要春化。判断它是蕙兰，我觉得主要是花的形状、花瓣的形状，一个是这个啊，另外一个就是花的数量。数了数，还没数呢，我现数一下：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11朵花。我不知道是老眼昏花了还是紧张，我紧张吗？14朵，又数了一遍，14朵。另外，你看这个，这开的稍微小一点，上头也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，这上头有11朵。开始判断它不是蕙兰，还有一个原因哈，就是它底下有芦头，有明显的芦头。据说蕙兰啊是没有明显的芦头，而根系特别发达，它的根系一般般。但是根会分叉，很容易分叉。好吧，不管它的芦头的情况，从花卉分类的角度来看，它更像蕙兰，是不是？也像大花蕙兰，也像小花蕙兰，真漂亮，绿色也漂亮，绿里头带一点粉。这一颗兰花实际上，对我来说意义非凡，意义非常重大。在养它之前，我也养过其他的兰花，买过哈。兰花就是前不久那个2月份的啊，兰花展销会上，Plant Sale 有兰花热卖。以前真的是疯狂，那时候发烧发得很厉害，见着兰花就买。特别是作为门外汉的人，喜欢国兰，追捧，跟着大家一块追风。你有没有这种情况？跟着别人一块追着买，但是养来养去，养去养来，就剩这一个品种，就剩它。你看，剩下其他的是最近买的，一年多以前买的，就剩它跟着我好几年，好几次啊！我也想着说，哎，算了吧，放弃吧，不要了。你爱活不活？我对它也不好，也不好。它居然一直陪伴我。感人吧？不仅活了，而且不仅开花了，而且分株。你看这旁边还一棵，我估计这个今年也能开出花来。不仅这个分株啊，还有两盆呢。以前跟大家介绍过，说过那个测试兰花土，两种不同的兰花土，测试兰花土就是那两，也是同一棵分出来的，还能越长越多，分苗。那两棵在哪儿呢？那两棵在黑暗的冷藏室 （cold room） 里头，现在是零上5度，零上5摄氏度，在黑暗当中，也在经受考验。我就是拿这么皮实的兰花做实验。虽然陪伴我很多年，但是它从来没开过花。第一次开花，我第一次见到它的开花是去年，大家可以翻翻啊。没有记错，是去年一年前可以看得到，就是这上头。先来分析一下它，仔细看它这儿，这是它的老头，从这儿开始往那边长，长得剩下一个儿子、孙子。这孙子啊，看，开个花，这个花枝被剪掉了，然后他又生的重孙子，现在重孙子在开花，而且这一个假林茎上开出2枝花来。这是非常让我意外啊，不仅仅是开的花多，你看14朵加11朵，是从同一个
贾林静。另外一边呢，正在发新芽，就是一分二，正在发新芽。这个新芽要是长起来的话，它估计也差不了。我养的方法呢，我现在所有的兰花养都是陶粒半水培，就是普通的，你看见普通的花盆的一加仑小盆子，底下掏点眼儿，我觉得这眼儿可能还是有帮助。然后下头一个接水的托盘，每次浇水，这次水基本上快干了，等它干了以后，托盘底完全干透了，我再给它浇水，然后差不多有一两个厘米的深的水，再多了也浇不进去了，就流出来了。陶粒几乎没有营养，对吧？几乎没有，再加上自来水也没有营养，营养哪来的呀？长得这么旺，哪来的营养呢？我给它施过水溶肥，就是普通花卉用的水溶肥，不需要啊，不是不需要啊。如果是专业的水溶肥出来以后，专门给兰花用的水溶肥，也许效果更好呢，我不知道，我没用过哈。但是我用的就是普通的水溶肥，而且各种各样的水溶肥都用过，均衡的，什么十十十，什么我现在用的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我现在给它用的是什么肥，看看眼熟吗？用的是给常青植物用的三十十十，我专门选这个氮含氮量比较高的，我觉得含氮量这盆用完了以后还会买类似的，但是呢就不一定是这个哈。你当时是打折买的，至少没有坏处吧，没有杀死。专家说，我听了有名的专家说哈，氮磷钾的比例是3:1:2，我现在给他用的是3:1:1，差不多，差不太多。每次加水的时候都加一点点氮肥勤施，我估计我的这个施肥量，从整体我兰花长的情况看啊，我还是用的比较淡，偏淡了，还可以再浓一点。这么素雅的花儿没有香味儿是有点可惜，我真的不甘心了，抱着它又闻了半天，真没香味儿。自从我把它养开花以后，我对兰花的态度改变了，我觉得兰花就是赏花来的，没香味儿没关系，漂亮吗？挺漂亮的，有香味儿就更理想了。那么在我养开花之前，我的想法是什么呀？我追求的是叶子，叶子漂亮就行，我可以不看花儿，是不是有点自欺欺人或者葡萄的原理啊？当然了，我不能欣赏叶子，也是因为我的空间太小。摆出来还是挺美的，配个好盆儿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心得是什么呢？养国兰还是找容易的来。什么是最容易的呀？我觉得越便宜越容易，有这么一个道理哈，有这么一个理论，不知道你有没有观察到。另外一个呢，难的，所谓难的就是你养不了多久，哎，死了，那你就别试了，你就试其他的。还有呢，我发现纯绿色的相对容易养，相对容易开花，比叶翼的更容易。不知道这个结论对不对哈？有经验的朋友给说说。还有呢，养国兰真的是为了它的花香。我说了这么多，有没有人看出来这个花瓣的形状有问题？反了的原因是它开花以后我一直没有给它架起来，它就是躺着的，躺在那儿，我把它架起来以后就反了。好了，国兰开花就说这么多，你有什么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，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次见。